高兴不的？高兴。大家好，我是阿林，不是。大家好，我是老狼。我是阿林，我是勇敢的阿林。大家好，我是流浪的孤独老狼。独孤老狼啊，对，不怎么孤独，就是独孤。其实你就是流量密码，流量的老狼，你跟你玩就有流量。那个今天准备带他去吃水豆腐来县城，不吃，宁死抵抗，说啥也不吃，说啥不去，说不吃水豆腐，我坚决不吃水豆腐，我坚决不吃狼哥的豆腐。今天早上然后上海鲜市场给人买了5块钱海鲜，多少钱？5块钱海鲜，买一个扇贝壳子，自个儿说了有点味儿得呗。5块钱能买那么多？最大的好处是驾驶证下来了，不能往近看。没事。我的摩托车驾驶证今天下了，正好1个星期。上周五报的名，这一周五下的证，正好1个星期。一个骑了20年的摩托车的人终于有证了。我以前也有证。以前证咋的了呢？主意证。恭喜一下狼哥啊！有证了。驾驶证终于下了，还是挺省劲的。我这个挺顺利。科1、科4全是满分，科2、科3也都是满分，但是我不知道，我一直看成绩单是科2为啥扣我5分？我估计是考官是不想让所有人都满分，就是那个考官借口。考官是怕你重新以后，怕你满分以后自己去当考官，把他气黄了。我科3那考官直接都是给我满分100分，那个科2那个完了我看那个借口是说，桥面那个虽然通过，但中途怎么的轮子掉下去了？没掉啊，我自个儿开我还不是没数。反正就是不差那5分了，挺好。行，反正就是给你找点借口，不让你掉，也让你过去，但是也扣点分，给你留点努力的空间吧。现在俺们就回去了啊！我们现在回去了，豆腐也没吃成，这让大伙儿失望了，对不起你们了。咋吃不了豆腐？中午我们2个人吃了将近500多块钱的海鲜，嫂子不吃，孩子呢就吃一点点。啃俩螃蟹，剩都拉吃了。哎呦我去！我还喝3瓶啤酒，那家吃小套餐。然后这2天我带阿林上海边去抓螃蟹去。对，自己动手丰衣足食。吃过饭东西都有是吧？有。不中咱俩开1台车去。行。开2台吧，晚上睡觉这不省得多热呀。也是。那家伙是这会儿温度可高，可热乎。带个电风扇，把我大电风扇带着。对。我这么的，咱俩上山上把那个内蒙古的那个你们这边那个风力发电大风扇呢？对，怪不内蒙那边凉快，我现在才心中过味儿了。那满山遍野大风车在吹风。对，原来是这个事儿。正在往狼哥家方向走。完了去看看小孩钓鱼啊！小孩我儿子钓鱼呢，看我儿子钓鱼钓怎么样？走。这涨水了这儿啊！我儿子跑这儿钓鱼来了。有口吗？还有一点刀鱼的往那儿哪个刀的？别甩那高啊！对，在那个在那啥时候水习惯了。来，兄弟。啊，我不要，来瓶，来瓶，来吧。我的风网。下地皮。不能插太松，这个插上得紧点插子。插松了，你要上鱼一拽就劈了，它不差了。走吧，扔我车上去吧，白来了呗。拿着，走，拿着，咱拿着。你不让放吗？威胁我呢？哎呀，下雨了，也没钓着鱼。我儿子在后边骑小电动车呢。我说电动车扔哪儿啊？没事，我能骑家去。我是等着点的吧，万一雨大了，好能上我车避个雨。妈的，自己我以为是在我们下边那河边跑水库下边呢。完蛋了，停电了！回来，我要直播了，停电了。回来！刚才有人告诉我说，哥哥，好像是哥哥后边的这个变压器着了，去看看去。哥哥出去了。回去，哥哥，回去去，下去。回来，进去。下去。哥哥回来，进去。我想去。哎呦！我说不去吗？那不去吧。我不去，你车这亮花呢？这挺牛的。走，看看什么情况去。安全带系上。上刚才那边天一闪，那个天
打雷呢。那边天闪了一下子，亮一下子，我看看去吧。先打雷了呢。这里还着着呢。还冒烟呢吗？冒烟呢，呼呼冒烟呢。你这打电话，现在还冒烟呢，这电还烧了，断了，大腿都烧折了，还打啥电话呀？就脑壳烧了，分支都烧折了。根底下这还着火呢，那油漏出来了呗。这分歧一会儿着一会儿呼着火，麻烦了呢。分歧烧，谁有铁锹扔两条沙子扔着。这分歧爆了，都断了，都烧断了，全断了，一个没好。那咱再打电话告诉一声啊。你看完了吗？打那个热线。打什么？打也白打9511这玩意儿。我手机哪儿去？这都是家开空调，这变压器过载了。我们前领都干没电了，前脸也没电了，没电了，高压直接干没电了。你不用打电话，一会儿他都得过来。哪嘎蹦了人那个？他这有啥？现在都有。坐屋里就知道。上面的分支全烧断了。炒火了。肯定炒，这家空调不得都拿空调度命呢。对。炒火了。白整，还得整那了。整不了。我儿子说后边一道光。这看呀，多少人都是看变压器来了。这哪里人家没电，我家要我跑这干嘛了？我们家没电。哪里是这个变压器？高压线不是一个吗？高压线是一个。他把高压线憋掉了。这他应该。他这嘎一烧的个种啥子嘎啥都跳下去了。不是，还得找个啥把人弄灭了吗？找谁家有铁锹，拿铁锹出两条沙，直接秧子灭了。这没电了。谁有铁锹？那拿把铁锹来给那。他这谁家没有吗？拿一个弄灭了。这嘎的油上还漏油着着呢。漏油着着呢。变压器油还漏呢。完了，今天晚上也不知道来不来电呢，全靠空调动静。外边老热了，这两天我们辽宁，我们宁宁现在已经开始高温自烤了。哎，这个现在刚刚给那个供电所打电话了，通知说变压器爆炸了。那个变压器超负荷了，因为太热了，都在开空调，然后超负荷了。这是变压器也小，我们南岭的变压器就比较大。看这边站了多少人都在等变压器，这都是没电了出来看咋回事的。我儿子说看着一股大白光，然后就没电了。哎，这一停电，所有人都出来了，因为一停电，这个没有空调，这个屋里边根本就待不了了。这大灯照直了猴的，都在外边等着，人都出来了，热的都受不了了。走吧，回家吧。今天晚上要够呛了，这家伙这一停电，整个人全出来了，屋里待不了人了。哎，满盖桶都是人，现在就等着看，供电局那边能不能啥吧，能不能连夜给修吧？如果连夜给修，那个变压器肯定修不好了。但是我们这个还能修好，那个要是他修来人就把那个电分支拉掉，然后把这个我们这边电再给上。哎，没空调是真热呀，我风扇也没有了。让你们看看，我抓了个劳工，这是之前在二叔那儿拿回那个水泵，那个洗车泵，然后电机烧了，我重新缠的。但是这个泵头是怎么修也不好使，漏水。那是我没来，怎么修不好使？你来了早就扔了卖破烂的。来了我就给你买一新的。哎，师傅把换个新泵头换上了，一会儿正好给我们洗车，他先弄着，我收拾我们院子。这不狗粪吗？田螺。不狗粪呐。阿林安装这个洗车机遇到一个世纪性的难题呀。这可能就是不用打眼壳。这设计可能就是为了悬空设计，磁悬浮。这厂家弄你真是挺厉害。给他打个眼儿。哎呦，狼哥的工具是真够用，哥们，嘎嘎好。小电钻都是试打的。不能买便宜的。工具是不能买便宜的。把这胶套子得把它抠下来。不用抠，直接转。直接钻不钻伤了吗？转不伤，没事，转。
一下子漏了，是不是？我来啊！你帮我踩着点。我转吧。你转呢？我来吧。有点就行。有眼儿哥，不用转呢。没透这眼就是。那使劲的，那使劲的磕的一下就漏了。拿漏刀，拿漏刀。这事儿有东西。人家有眼儿，你就没看着而已。没有，他是打了一层没打透。是，他这不是打的，这是注的眼儿。反正就是没透。他从肉眼是看不来。他的眼儿应该是注的眼儿。其实你那个，你拿啥一扎，它也漏了。扎不中。扎漏了。又遇到啥难题了？这个弹簧就不要了。那他弹簧要啥呀？他直接顶这竹上就行了。直接顶它就完了吗？对。操，你还得把表拆了。表不影响，表不影响。影响。表影响它咋呀？你转不过去。这块挡，这块犯劲，它表不挡。到时候漏水哟，扎带它没有铁丝紧。其实我那个管卡了就好。不没有吗？啊？哎呦，你看完了吧？劲儿大的，用力过猛。豆腐渣工程啊！也就是二奶我呀，用力过猛，那布鞋打进了啊，邻居家的金刚里去了。正赶上邻居家的儿媳妇儿，她就去到家啊，把我的布鞋当切包，刚吃上前就咬一口，配又酸，这又皮胶 ，OK 了。黏糊糊的茄子包，你这还是也坏了啊！哎呀，我剪子把这个带给它多余的夹掉，一定要严格控制施工标准。这货啊，真是淘气，一脚把这个车子给蹬翻了，劲儿还挺大。哎呀！要被体育发现你就挨揍。这是货兜子，这啥快递的？赶紧把车钥匙捡起来，新车钥匙，这刮花。淘吧？太淘了！你说它非从这儿崩。滚！油面厚了没有？没有，还得加。这个不愿意上水呢。上水了。来水了啊！欧嘞，气儿足，别喷我。来，哇，真有劲儿啊！真有劲儿！你看，来整个彩虹。应广大粉丝要求啊，把院扫干净了。要生水这个。来吧，你开车去吧。用开车的水再是边洗车，然后它剩下水就可以冲院了。好。OK 了啊！老板啊，你这的话20。多少钱？20。不是，现在洗车别说都35啊。就20。你这亏了吗？没事。不好啊。没事，水不花钱，电不花钱。那好了。阿林把他这个也开进了。啊。大，一开了就知道多大了哈。大多呢。你要搁外边单独瞅着吧，不显。但是俩车一比，你把跟我的车往这一搁，完了。你这也大。不是，我那个红车啊，因为让人想小太小了。